昨天晚上有个朋友告诉我，有个地方埃及非常多，拿鱼查应该查得到。然后我早上一大早起来，我就过去看，谁知道朋友发的位置有偏差，到了以后什么都找不到。然后就打电话给朋友，朋友说水很深，那没办法，水很深的情况下，只有下大雨它才会冲上来。后来我想一想，还是以前有去过的一个三体水库，那边的黄骨鱼以前泛滥成灾。虽然我之前去的时候只钓到2条，但那是因为在冬天，而且现在气温已经有所回升了，到户应该不是问题。于是我去市场捡了几斤虾，还有几斤竹竿。今天目标鱼不是爆户就是爆开，因为这条山路真的很难开，树枝石头什么都有，还打滑。朋友们，车只能开到这边了，一路下来心惊胆战啊！前段时间刚下过雨，那个路很陡，又会打滑。现在这边距离水库只有0.34公里了，只能靠步行了。废话不多说，先过去。搞错了，不是在上面，在下面。哇，走路走得好热，不建议我回来拿一下手机吧。朋友们，终于到了。今天的东北风3、4级，就不去钓华尖了，就找个凹一点的地方，给你们看一下。啊，环境大概这样，风很大，下午更大。位置就选在这边，这边比较平坦，还可以吧。这里刚好是一个凹，风会小一点。调好了，那个很不好调，水底都是石头不平啊。先打个窝子，然后1、2个小时后再钓。先搞1斤竹竿下去。好了，休息一下，过2个小时再钓。时间差不多了，现在就开始钓，看今天会不会爆户。今天用的竿子是中回的小丝打，幽燕青春4.5米的，这根挂虾肉。来了，喂！第一条竟然不是目标鱼，神奇的罗非。来了，黑漂，哎呀，目标1个，下户啊，没带桶，委屈你了。哇，风越来越大了，都抛不到窝点里面。黑漂，喂！目标鱼，不小心就来了一个黑漂，哈哈，太刺激了，又是目标鱼，下户，哎呀！这条好大，大的红罗非，我以为是目标鱼，以为是黄骨鱼，这么大的红罗非，煮汤超级赞。来了，目标鱼呀、个头不大而已。然后
大的大的，毛到的。对，怎么那么重啊？刚好够到下面，不过这个个头比刚才大。目标鱼呀、这条好小，那我们先不放，会闹窝。中了，中了，肯定是目标鱼呀、手感不一样。目标鱼呀、这条个头比较大。来了，目标鱼，手感不一样。又来了，手感不一样。来了，黄骨鱼，目标鱼，天黑之后第一条，等你很久了。来了来了，又是目标鱼，晚上的个头都比白天大。朋友们要报复啦，报复的节奏啊！来了，个头不是很大，但也还可以。快报复了！来了！哎，这个个头可以，这个个头可以。哎呀，弄的都是沙子，这个头绝对 OK 的呢。看看这个个头，爽歪歪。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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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进户吧你！来了！哎，这条有点大。哎呀，还可以，还可以，还可以。这个垃圾头灯感应一点也不准确，有时要它亮它就关掉。昨天晚上越钓越冷，钓到9点多，然后就回车上睡觉了，睡到现在凌晨7点多，这么早就起来。有个人在我钓鱼那个地方收渔网，我那个位置在我手指这边，他在那边收，不过不要紧。他昨天放的那个是浮网，我钓的是黄骨鱼、底层鱼，不影响。现在过去看一下。朋友们，现在来看一下昨天晚上的渔获，还有昨天下午的。跑了一条，奇怪啊！我昨天下午2点多
到昨天晚上不止掉这些啊，怎么会这么少？奇怪呀，好像总共都不止掉这些，怎么会只有这些呢？不说了，先整点早餐吃，肚子太饿了。黄骨鱼没带辣椒的话，根本没有灵魂，不好吃。我看拿过去跟那个收完了，能不能换点什么鱼？换那种不用辣椒，弄起来就好吃的。过去看一下。朋友们，换了2条大的斑点罗非，这个用来烤比较好吃，不用辣椒。1条有1斤重。先烤条鱼吃，然后再烤2个红薯，不能全部每次都吃肉，每天都吃肉。好了，可以开吃了。哦，好，金黄，流口水。朋友们，可以吃啦。再烤2个红薯。我先尝一下。来，哈哈。哦，大的斑点飞就是不一样。吃完今天要去的地方，接近300公里，还不到300公里。这一期就先这样了，朋友们，下一期再见。